个也是从台湾来的。对，台湾过来的。哇，这是台湾自己设计的。对。啊，可是这个要怎么用啊？这个怎么用？我们教菲律宾的用给你们看。好，我们过去那边，然后看一看现场这怎么用。师傅 ，OK。好，安全帽哦，来，安全帽，一个安全帽，安全哦。这个铁质的网，它捞起来的鱼，然后你说多少不到多少，它就跑出去。5寸以下它就5寸以下它就跑出去。5寸以上，因为它小的会自己钻出去嘛。大的钻不出去就留着当成品了，就是可以卖了。对。世界第一点。是台湾在太平洋上非常友好的一个朋友，来这边的观光客呢，又以台湾人为居多，所以啊，在帛琉这边也有很多的台湾人在这边生活，在这边工作。这些台湾人离乡背景来这边工作，都做些什么呢？重点是他们没有在忙的时候，又都在干些什么呢？这一集台湾人在帛琉，跟着小刚走，你就知道。走。帛琉一个由500座岛屿、21000人组成的岛国，选择一家度假饭店住下，就能轻松拥有帛琉原始热情的南岛文化以及清澈美丽的海洋资源。除了来这里度假的台湾旅客之外，我们今天就要了解台湾人远渡重洋在帛琉工作的内容，还要跟着长期待在帛琉的侨民一起享受他们的休闲方式。出发吧！帛琉，你知道这边什么龙虾啦，什么很多什么尾鱼啊，什么鲷鱼啊，这种经济价值很高的鱼类或者是海鲜，这边很多都有。但是这位大哥他们在这边，在当地，他是来养丝木鱼、萨巴鱼的，他不是在这边养其他高经济价值的鱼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但我相信他一定有他的道理啦，不然干嘛跑这么远来养他的丝木鱼呢？所以，看一下大哥，叫一下大哥，大哥，有大哥，有回应了，大哥。可以请你显露一下你的尊容吗？欢迎。大哥，你好。大哥你好，我是世界第一等的小刚。欢迎。哦，这是我们的杨大哥。对。我现在看到外面就海，你的鱼温呢？我是养在海上。养在海上，海上的箱网。就前面那一点，那个鱼棚嘛，那个叫鱼排，对。萨巴鱼可以养在海上吗？台湾不是都是养在鱼池里吗？对，因为可以节省很多的电力，对，省钱又有它的 style。好，我们去看比较大一点的那个萨巴鱼。这位静丁大哥在帛琉居住已经有20年，养殖萨巴鱼是这几年才开始的事情。可是为什么要选择在台湾就能养殖的萨巴鱼呢？原来是因为萨巴鱼本身就是淡海水都能存活的鱼种，而使用海上箱网养殖。静丁大哥很自豪地说，这种方式能让萨巴鱼的养殖密度跟品质都更好哦。哇，到了大哥的这个算是养殖场，来看一下。全部都是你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有小型的。这是小型的。小型的。在实验当中的。还在实验当中的。对。还要扩大。看台湾人在这边就是不一样，所以在这里面全部都是好算小只的吼，这算鱼苗吗？可以卖了，快可以卖了，5寸就可以卖了，因为多少可以卖？5寸大。5寸就是像。伯内大哥，你不是在看一下多？你不是在养那个布拉鱼呢？不是，5寸可以卖，没有啊，人家鱼不是要萨巴鱼，我们吃那种萨巴鱼啊，就是大的。对啊，大的价钱都好啊，你这个小的价钱怎么？因为我这个是蒜条的，卖给台湾的盐神钓船来这边抓尾鱼的，活的鱼饵，活的鱼饵，卖给他活的。所以你是不是卖给我们吃的？不是，这个不是到 market 去的，上市场，直接销售给台湾的盐神钓，就远洋渔船。对，然后他们来这边跟你收购这个鱼饵。对。但他们是要小的，不叫大的。不是大的，因为它盐神的话，它有鱼锅、有线，那个线会打结，不行。大的会乱游啊，打结就不行了，所以都要这种小的。那你刚才说算条卖你这样子一个池里面有多少条？大概它7万条左右，目前这一池7万条左右，7万条。大哥，你说这个已经差不多可以快出货了？对，下个礼拜就可以下个礼拜就可以出货了，5天1个礼拜可是你们是
怎么说它鱼长的大小不一样啊？因为要用筛选器，还有筛选器，对，纯人工下去处理的，纯人工下去处理，它一定要活的。你用机器的话，有时候会不听使唤，对，所以人工可以左顾右盼的看它的情形。所以你们筛选也是直接在这鱼纹里面筛选，对，然后筛选完以后，就从这鱼纹直接输到船上去，到集中池再集中出售，这样，然后都要全程要活，对，全程都是要活的。哇，其实也不是那么好赚的，听起来好像很好赚，但其实也没有那么好赚。而且它不是每一次都可以出货嘛？对，它有大有小，就像我们的一票人，有高有矮，高矮胖瘦有瘦。对，大哥说去拿一个什么量具，然后给我们看，也可以当帽子。安全帽子，对，安全帽。安全帽，这是鱼的安全帽，鱼的安全帽，对，哇，很会取名的大哥。你说这是筛选器啊？对。我原本以为是一个什么电子的东西，就是那种机器啦，电子仪器。没有这个。结果就是一个这么简单的铁网啊。对，早期是竹子编，手工编的，用竹子。用竹子编的，但是现在台湾这一种技术已经快没有了。所以就改用白铁丝，白铁的比较耐用了。对。啊，这个也是从台湾来的。对，台湾过来的。哇，这是台湾自己设计的。对。啊，可是这个要怎么用啊？这个怎么用？我们教菲律宾的用给你们看。好，我们过去那边然后看一看现场这怎么用。师傅 ，OK。好，安全帽来，安全帽，鱼的安全帽，安全帽。我们看到他现在把那个网子啊从底部慢慢拉起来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到好多，很快的，这边处理它40分钟就 OK 了。40分钟就整个可以处理完。这个铁质的网，它捞起来的鱼，然后你说多少不到多少，它就跑出去。5寸以下它就5寸以下它就跑出去。5寸以上，因为它小的会自己钻出去嘛。大的钻不出去就留着当成品了，就是可以卖了，就已经可以卖。对，然后小的就让它继续养，就对了。对，7万多条，如果一个一个筛选到民国几年了，哇塞！好，我现在来试试看哈。OK， 然后到这边是，哇，鱼一直掉下来，就只要过了这个渔网的就 OK， 就继续养。它在里面跳出不来的，有没有看到这一只卡住了？它出不来，它就要被卖掉了。OK， 来，这是第1道手续啊，然后那边又有1道手续，第2道手续，它等于2道手续，然后有一个人有没有来回这样放那个已经 OK 的鱼货，哇！然后你看他们都会放到水里面，然后保持它的活力啊。其实在他们那个位置是对的啦，在这个位置会有一点累，但没关系。因为帛琉这边水质是蛮好的。对，当然。所以这边用纯海水养色木鱼。是第1次尝试的，在海上养。第1次啊，就是什么事情都要从零开始嘛。对，真的。所以建造这个传统式的养鱼的小箱网，怎么说，就是尝试看看。所以这边所有大哥的渔获成品都是卖给台湾的渔船。对，这不得了了。我们吃了尾鱼，好不好？一条龙作业，从渔船到鱼饵到我们吃进肚。东西，台湾人，对。金丁哥说，透过在这里养殖，直接供应的丝木鱼苗，除了可以保持萨巴鱼的活力，也能降低远洋渔船的成本。喜欢吗？记得按赞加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海